我对岸在白纳，风雨漂泊的残留。按照以往的经验，导演肯定会在这后面设置陷阱，我还是小心一点为好。不要怕，后面没有陷阱。呵呵，我信你个鬼。都在举手，戏子多久，可怜女主。这就是你说的没有陷阱，幸好我躲得快。这老妞我真的服了。不听深究，慢作一本解老朽，黄泉故事无知羞，戏无苦难作忧。没想到导演这么阴险，不知道又在哪藏了一个爆爆弹，差一点就原地下岗了。换过一折又重头，直到最是稳健不懂。现在陷阱都这么明显了吗？不知道是导演的脑子不好，还是导演的脑子不好，这一看就知道这下面肯定设置的有陷阱啊。那今天就对不起了，这些钻石都是我的了。哼，你不要太嚣张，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？你等着瞧。哟，我好怕怕哟。残留在举手，戏子多久，可怜女主。